我们的爱宝真是一个优雅、善良与搞笑并存的小熊。在两边种满了鲜花的道路上，小爱优雅出场，在场地里散步的样子，妥妥的财阀千金的即视感，是既漂亮又优雅。在艾女士小的时候，走路也是如此的优雅，果然气质都是从小自带的。趴在木架上眨巴着自己的大眼睛，可爱极了。难怪每次奶爸们看到艾女士，都会忍不住的直呼可爱。原本还在吃饭的艾女士突然听到有小孩子哭泣的声音，爱宝先是满脸的疑惑，随着哭声越来越大，艾女士担心是自己吓到了小孩子，于是立马放下竹子，跑到一边乖乖趴着，表示自己没有攻击性。这也不是爱宝第一次这样了。有一次爱宝和自己的孩子在玩耍，也是听到了小孩子的哭声，一脸担忧地寻找着哭声的来源。爱宝真的超级通人性的，对于奶爸叫喊，爱宝每次都会给予回应。到了下班的时候，也是一叫就会乖乖往回走。在优雅的气质下，爱宝也是藏着搞笑的一面，总是不经意间就做了一些好笑的动作。爱宝爬到树上的别墅，但是爱宝这个吨位属实是在别墅上有点施展不开。听到江爷爷也这样说，爱宝立马龇牙表示不服，但在别墅上思考片刻后，还是决定乖乖的听江爷爷的话，从别墅上下来。因为自己的土豆腿一下子没能爬上独木桥，于是扑通着小短腿助跑成功爬了上去，在车上蹭痒痒，一个不小心把车上的木板蹭烂了。不可思议的爱宝连忙回头检查了一下，发现真的烂了的艾女士还一脸无辜的模样。当奶爸在镜头前举起笋笋的时候，艾女士看到这笋笋是两眼放光，在背后探头探脑的。艾女士的表情还是一如既往的丰富，好不容易爬到木架上找娃，也不知道是不是被屁给熏到了，这上头的味道让爱宝落荒而逃。当初被福猪猪给气的饭都吃不下了，满脸严肃的样子又带了点搞笑。